哎，车子已经好了啊。这是一个折叠的台面，可以放下，可以放下来。然后这是开门，这里边是供水、供电都在这里啊，供水、供电都在这里。这是一个吸杯器，这是一个过线孔啊，过线孔。这是3个取杯器，小、中、大3个取杯器。这是一个旋转的垃圾桶，可以倒。后边是电池啊，后边是电池。然后这个是可以打开，拿东西。然后这个是冰箱，冰箱有个灯的开关，灯的开关可以关掉，档位调节、灯开关都有啊，里面可以加锁，这里有个锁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开门，这里边是一个开门。这是推把，这个是推把，整体效果还是可以的。